我19岁嫁与顾明桥为妻，年少欢喜，换来有情人终成眷属。只遗憾我胎生隐疾，难以孕育子嗣。我以为成婚10载，从相濡以沫走到相敬如宾，即便少年热烈爱意淡去，也有夫妻情分，恩爱不移。直到第10年的深秋，他把一个怀了孕的女子领到了我面前。月儿拜见苏姐姐。这时怎么回事？顾家的子嗣不能流落在外，阿娘也想抱孙子。情渊性子纯真，是清白人家的好姑娘。你瞧着挑个好日子，我纳她为良。顾明桥，我是在问你，你怎么就让这位好姑娘有了身孕？烟雨，别闹。我顾明桥此生只要苏烟雨一人心，少年给你，青年给你，白了头发也还是你的，朝暮长相守，生死不分离。顾明桥，我有病，我没办法给你生孩子。你就是我的小孩，我的娇娇儿，乖囡囡。岁月会告诉你，你的年少欢喜不可能永远都是那个心上无垢的少年郎，他总要有一天死在波澜不惊的世俗里，无声无息，无人知晓，直到你迟钝发觉。挥霍心甘如此10年，怎么释然？嫣儿，你看，好多你啊！你出现幻觉了？不是啊，是淼淼烟雨，苏烟雨。每回宅院里落了雨，我便触目所及，皆是你了。鬼话连篇，惯会讨女孩子欢心。明明是说给嫣儿的情话，向鬼只讨卿卿欢心。明年也要和我一起赏雨，骗我是小狗。不只是雨，还有春花秋月，夏晨冬雪，也不只是明年，还有10年100年。我雨轻轻的，岁岁年年。今年的秋天大抵是比往年来的冷，连雨水都要更寒凉，彻骨几番。陆姐姐怎么淋雨去了？这倘若受了风寒，可该如何是好？行到蹒跚，也可胜万百年人一换。故而放软情怀，挥霍心甘如此10年，怎么释然？嫣儿啊，这件事一直耗着也不是办法。秦渊这身孕已经有4个月了，再过些日子，宽松嫁衣掩不住身形了，势必要遭人说闲话。嫣儿这孩子命苦，自幼无父无母，被文掌柜收为徒弟，当女儿一般抚养教导，自是清白家的好姑娘，做妾已是委屈了她。况且待她生产完，这孩子是要落在你的名下的，便是你的嫡子。念在这情面上，你便答应让她过门吧。清白人家的姑娘怀了有妇之夫的孩子，追上门来做妾，这文家门楣往后怕是也不再清白了。烟雨，阿娘，这件事我们自会商定，您不必劳心。后厨的药膳熬好了，送到情渊房里。我治好了，先回房了。父亲母亲慢用。我与你一起。情渊只是做妾，不会影响你的主母地位，他腹中的孩子也会记在你门下，认你做母亲。你搞大了另一个女人的肚子，还要我来养你们的野种，还觉得这是对我的恩赐。苏烟雨，什么叫野种？你怎么能说出如此尖酸刻薄的话？无名无分的东西不叫野种叫什么？我从来都是这般性子，成婚10年你才发现我尖酸刻薄？你何时变得这般不可理喻？那你倒是与我讲讲道理。顾公子博览群书，倒是告诉我，古往今来哪有一条道理能成为你背着我睡其他女人的理由？说啊！你若能以理服人，我便让你那清白人家的好姑娘过门。顾明桥，你还爱我吗？或者说，你跟那个女人上床的时候，
心里在想什么？但凡你有片刻考虑过我的感受，你都不能如此理所当然地带他回顾家。你不是一直想有个孩子吗？再说顾家基业也总要有个孩子来继承。事已至此，眼下该想的是怎么办，而不是纠结于为什么。怎么办？我是无福之身，理应成全顾公子，妻儿美满。顾明桥，我们和离吧。你说什么？和离？就为了这点小事？小事？对，就为了这点小事。故而放软心怀，挥霍心甘，如此10年，怎么释然？苏烟雨，我都说了，她只是个妾，这辈子都不可能跃到你头上，孩子也是对外宣称是我和你的孩子，我处处为你着想，你还要怎么样？无需怎样，一纸和离书便足矣。没有人会娶一个和离后改嫁还不能生育的女子。你出了顾家，往后余生都要颠沛流离。那便颠沛流离。顾明桥，我没有阿爹了。你还有我，我愿以余生许白头，守我嫣儿一生喜乐，免我青青颠沛流离。阿爹放心，我一定会带您继续把青青当女儿宠爱的。苏烟雨，把和离二字挂在口头，说的这么随意，你以为是小孩子过家家吗？你早过了疏狂不羁的年纪，能不能别再这般意气用事？何时你冷静下来，何时我们再谈此事。家中长事暂时交给母亲，你也该闭门静心，好好反省一下。我见过他爱我的模样，太过清晰刻骨，以至于当他不爱我后，连掩耳盗铃、自欺欺人都变得尤为困难。只是两宽见够了心淡。夫人，今日的午膳，老夫人说您今日上火，理应吃些清淡的。嫣儿拜见夫人。别，若是损了你这娇贵身子，我可担待不起。夫人明鉴，嫣儿从未想过与夫人争什么。嫣儿此生所求，只是想留在顾家侍奉爷和夫人，仅此而已。夫人菩萨心肠，如此微末心愿，嫣儿恳求夫人成全。倘若我不成全呢？那嫣儿便在夫人面前长跪不起，求夫人成全。你在威胁我？嫣儿只是想向夫人证明心诚，求夫人怜惜。你想跪，我不拦着。嫣儿，大夫，您快瞧瞧，嫣儿和她腹中的孩子有没有事啊？苏烟雨，情缘怀有深怨，你怎么还能让她长跪不起？顾爷，您别误会夫人，是嫣儿自己跪的。嫣儿想留下侍奉顾爷，便想用这般方式向夫人证心诚。至于昏厥，也是嫣儿自己身子弱，与夫人无关。听到了，与我无关。烟雨，嫣儿挺着孕肚，这般跪下哀求你，你便毫不心软，眼睁睁看着她跪晕在日头下，你的心肠莫不是石头做的，冷硬至此？母亲说的是，我心硬如石，比不得顾爷怜香惜玉，吸到床上去。苏烟雨，有些话我们不明说，是怕伤你的心。要不是你不能生，小儿会去找其他女人吗？若非念着多年来的情分，
有无此一条，便足够乔儿休妻另娶。我顾家对你处处忍让，你就不能懂事一些吗？阿娘，嫣儿，是为娘说错话了。老夫人字字珠玑，皆是事实，有什么说错的？是我耽误了顾爷繁衍子嗣，耽误你们天伦续乐。做妾多委屈文姑娘啊！我给你的娇妻幼子腾位置。凭此为我数十年缠绵，方能推脱给人间。怪他不月圆，怪他不月圆。可惜凡此日夫妻不睦，终成怨偶。喜今日家里出城，良缘碎地，旧情不在，赤绳早系，君心另属，定成佳偶。既已二心不同，今以白头之日，兰归于书向红笺，便以离书一封，红叶之吻，各还本道。在凌渊，柴渊蝶纷飞去，相拥海枯石烂，断连理各成致渊女儿先盟，结怨世间，同心同德，一别是双宽。一家。此咒你我10年落的这般，有话便长，无话便短，不如回头是岸。明晚有庙会，我们可以一起去看。你现在后悔，还来得及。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相离。我此生绝不负青青，我也绝不负夫君。顾明桥，就算有一天你到了80岁，人老珠黄，满脸皱纹，牙齿掉光，变成糟老头子，丑得不堪入目，我也会很爱你，比现在还要再多爱60年。那岂不是太委屈你？没关系，那时候我老眼昏花，哎呀，看不出来你丑的。小老太婆，知不知道什么叫美人在骨不在皮？你男人老了也是最俊的骨相，纵然老眼昏花，你也得被我们的神魂颠倒。永远失散。剩下的收回去吧，我只要这1张1000两银票。顾爷珍重。苏颜宇，我最后再给你一次反悔的机会。你今日敢踏出顾家门槛半步，从今以后别想再回来。你我10年落的这般，有话便长，如你所无话愿。便短，不如回头是岸。揭穿着山盟海誓，旧情不在，无关善感，只是两宽见够了心淡，就当前君子一诺，千金重，这一束欢事千金到常态，许白头。人常态，骄傲的仰面而笑，一人之人何惧此生？与你无关，再不肯就范。即便死心泪落，亦要残忍，只身远去，灯火阑珊。
可想清楚了，凡事皆有代价。我愿用最后一世换以轩儿相见，再拜轩儿身侧。姻缘重续日，3月余生载。弥留之际时，前尘尽一起。害死娘亲的扫把星，我们不要和他玩，快走吧。我曲轩是南城曲家的大小姐，没有千金，只有曲家的扫把星。爹说，就是因为我，娘才难产死，是我带走了娘的命。娘，真的好疼啊！乖，轩儿不哭，我来了。好漂亮的大哥哥，你是来接轩儿去见娘亲的吗？我是你娘亲派来保护你的守护仙，景安澜。穿越千年的轮回，依然不曾忘记谁。初见你眉眼，却已是故人归。十里长亭红尘素，遇见君心花自树。何为阅尽天涯来时路？遇见你的眉眼，如清风明月，在似曾相识的凡世。剑随心动，以正气御剑，方能领悟剑道。日后你便懂了。安澜，为什么要练剑啊？但日后我不在了，你能用它保护自己。安澜可是我的守护仙，会永远保护我的。以貌为名的作曲，温柔多情，对于美的脸红了？没有，天气太热。神仙不都寒暑不侵的吗？更何况现在可是冬天，下雪了，真美啊！怎么了？看见雪，想起一些往事。你不喜欢雪，我们不看就是了。小姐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相亲的公子们都等许久了。相亲？没有心仪的年轻公子吗？有。啊，也好，愿你与良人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把心事都捏进月色。雪儿，我不能是你的良人。你护我长大，陪我快乐，同我忧伤，为什么不能是？我不想你受伤。我喜欢你，曲轩，喜欢景安澜。雪儿，安澜，尘埃坠落，遗忘的角落。威武大将军安澜，时战时节，不量河山。赐绢百匹，黄金千两，府邸一座。臣领旨谢恩。自那日之后，我便再也没有见过安澜。爹说我得了疫症，将我送来京城，名为养伤，实则驱赶晦气。我才租府邸不过半日，怎么就要搬出去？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那府邸已经被皇帝赏给威武大将军了。切，你还是快搬吧。难道我真的是扫把星吗？走哪不顺。他们说我是扫把星。轩儿不是扫把星，是我的福星。你究竟去哪儿了？安澜，安澜！你听我把心事都写进夜色，
就让月光温柔轻轻地诉说。姑娘，我们以前见过。听故事变成了幻诊，你的眼泪从未记得如细的听着。我曲家小姐曲轩在京城意外与安澜重逢，可是她似乎把我忘了。不过没关系，只要是安澜就好。姑娘先行租下此府，赶姑娘走实属不该，不如东房归姑娘，西房归我，因为也能相互照应。好啊。写的什么啊？米青中什么国？精忠报国。将军，你的字真丑，应该这样写。曲姑娘。我幸运。请安澜。真不知道陛下是看重你还是轻视你啊！赐给你的府邸，连卧房大门都少一半，还有院子里的地，石头树叶混着土都没有翻过。我去翻。金子，看字号是前朝的，这宅子的前主人应该和我有一样的爱好。什么爱好？买金子。安澜，你要金子生金子，来年长棵金子树吗？战场上刀剑无眼，说我有变故，这些金子还能做你日后安身立命之本。呸！说什么胡话呢？我们要白头偕老，儿孙满堂。好。累吗？累。不累了。刻的什么？能保平安，我会替你挡住一切劫难，只求你平平安安。安将军，本公主今天是来的不巧了。殿下请喝茶。看着是位面善的姑娘，难怪安将军喜欢。本公主见了也欢喜。安将军推辞父皇的赐婚，就是因为她吗？臣的心已许宣儿，再难许找公主。此事为臣一人决定，与宣儿无关。你可知道忤逆圣意的后果？臣愿自担一切责罚。既然安将军心意已决，本公主当与将军缘浅。将军饮了这一盏茶，今日就算断了你我缘分。我替将军饮了茶，来日将军与公主各自安好，公主莫怪罪将军。安澜，宣儿，安澜，别走，我去看看药，很快就回来。安澜，请安澜别走，别抛下我们。请安澜。才明白，来这江湖有今生无期的呼气。原来你喊的安澜不是我，你如此爱他，那个景安澜却忍心将你丢下，让你孤身一人。换换雷情也罢，我只要你好。将军可为曲轩而来？正是。在安将军眼中，本公主可是极度之人。公主并无害轩儿之心，轩儿替我挡药，亦在公主意料之外。父皇老了，皇兄即将登基，父皇会为皇兄铲除异己。将军以为交出兵权便能辞官还乡吗？曲轩也忙，你可以他为由远离朝堂，父皇不会与你。朝堂争斗与轩儿无关，我后半生的安稳，不该以轩儿未见光明为代价。此药是一道人给本公主的，她就在后院。谢公主。安澜，你去哪儿了？出去找解药了。找到了。解药虽成，但已止于1月寿命，望将军珍重。
大夫说今天晚上服用，明日一早你就能重见光明。手怎么了？啊，我想起来做饭吃，眼睛不好，被锅烫了。进屋坐着，我去做。长寿面哎！愿我的萱儿长命百岁。那安澜可要陪我一起长命百岁？好。安澜，我怕。我就在这儿，睡吧。结成霜，姻缘盛开心绽放。明月抛流光，我回眸，你向往。安澜，我能看见了。萱儿，为世间最舍不下，2月前京城一见，缘深缘浅，似早已注定。我终究不是你心心念念的景安澜。待你病好，你便去寻他吧。将军，安澜是你，景安澜也是你啊。徐萱，求见殿下。本公主不会说的，回去吧。求长公主告知将军下落。他用余生寿命换你，你不该罔顾他的心意，前去战场送死。生不能同时，死亦同时。公主一日不说，我便跪一日。求公主成全。西南方，2州边境。安澜，等我。我是你娘亲派来保护你的守护仙，景安澜。安澜，我来带你回家了。安将军尚有一口气，还未死绝，入了假死状态。先生，我要怎么做才能让安澜醒来？他寿数已尽，死亡只是时间问题。我愿意将此生寿命给他，还请先生出手相救。麻烦了。先生，他怎么了？安将军的魂魄不在此处，也不在鬼门关，而是去了往西。只有以旧物为引，寻找将军魂魄，将魂魄带回归位，将军才能醒来。可途中万分凶险。我愿意去。这一次，换我救你。晦气的东西，是你害死了我的妻！听说曲家那丫头得了癔症，天天和瞧不见的东西说话呢。安澜为什么要练但日后我不在了，你能用它保护自己。挥剑的瞬间，心却在哭泣。生是为了证明爱存在的很饥荒，燃烧后更伟大的生命。杀是为了歌颂破灭前的壮丽，是狼神随烟。他招惹是童凌轩，此生也算共白头。你在哪一方停留？天若有情亦无情，爱到最后要分离。前世因，后世果，难得你有这份胆量。
记落在我眉宇，回家了，直到有一天不能呼吸。回家。你的头发，此生便与轩儿共白头。夫君，我没那么娇气，担心你，只是担心我吗？还有未出世的孩子。你爱看的烟花，今年我都买了。那不得放一个晚上啊？今天放不完，可以明天再放。不好！回房里去。哎呀，本来能多放几个晚上，这样一下子都没了。明天再给你买。哎，安澜。月上星河眉间山海，与君遥相会。长剑凝霜，将流光碾碎。春秋枯入岁月里，鹤鸟入杯中。两世姻缘，这一次没有300年的时间相隔，终于得了圆满。